我从锡林跑到德令哈已经是500多公里了，还是三个油，今天想来加油。然后青海这边的加油站，它是摩托车，有的还没有资质的，所以现在要换个加油站。以前来青海到底是怎么加的油？还是说这两年才出来的新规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巧克力。从南充摩旅新疆的第15天，这边加油比较严格啊，跑了好几个地方才把油加到。现在呢是把机油给它换掉，弄好了就可以出发了。那我是自己带了一罐油，所以给10块钱的手工费就行了。刚刚去买了一个雨衣。我那个雨衣之前都不能用呢。那我们上次看油箱的时候，第一次加油是4132，看一下现在4768，就是跑了630多。然后去加油的时候还剩3格。那整个油箱700多公里是完全不成问题的，可以啊，这个副油箱真给力。我又发现新大陆了，原来在青海的高速它是不用收费的，没有收费站的。我是一直沿着315国道，我说一直走，然后现在呢它是走上了这个德小高速，我是导的毛牙翡翠湖644公里，还有它就直接上高速了。然后前面呢是没有任何收费站，一直就是这样一条直线过来，但是它显示的又是高速。那这里等一会儿会收高速费吗？我们往前面走走看看。本来想说说我的小资生活，听着歌看着美景，结果呢他突然出现了收费站。看来摩托车是可以直接走的吗？以前也看过，这次路过315的766，原来把这里给拍成了网红公路，好多人在这边打卡呀，咖啡车、冰淇淋，通通都有。打卡的人更多呀，还有卖水果的，更齐全。不过别说，这景是真漂亮。哇，这个心真大呀！大人不在车上，留了个小孩。这条路能成为网红打卡点，不无道理啊！确实太美了。可惜我现在没有无人机，我要是有无人机的话，飞出来会更漂亮。
都快要日落了，我还没跑出这无人区，眼看再过半个小时天都要黑了，还是茫茫的无人区，我得抓紧时间啊，还有半个小时吧，应该快到了，40几公里，终于赶在没有完全天黑之前呢，是到达有人的地方了。今天晚上看在哪里找住的，距离东台也就20多公里，明天早上再去吧。我想起来2020年来这边的时候买了一桶矿泉水冲凉，因为这边水资源缺乏呀，走出无人区就好了，走吧，找扎营地去。现在呢是找好营地了，这边好像是石油的，这一块地挺宽的，刚问过那边大哥，他说这边可以扎。哇，这会的夕阳真的是美绝了，还好天黑之前全部弄好，做饭倒不着急了，还能看到星星哎。